山寨泡泡多爱你，割自己身上的猪肉给你吃。那我真不敢吃了。买一块小鸡。看吧，看到吗？进去，进去，看吗？一、二、三。好了，好了。你们来怎么抓小鸡的？我们田胆子真大，啥都不怕。那你抓进去，痛快点哇！快点抓！要把奶奶累死了，一直就放出来。你不是敢抓吗？咋都不敢抓？哎呦，连鱼都不怕。摸一下贝贝。他胆大的，他什么害怕过？贝贝比较怕。那进去，我赶快给他弄一食，要不然他饿了。我一手，小心头啊，小心头啊，别上面走错了。你不要欺负他们哦，他们还是个小 baby 哦。我知道的，宝宝在里面。我再给你们小鸭哦，让他一代一代管。哦，他还有的玩吗？那以后这只鸭不得喊他奶奶？我的妈呀！怎么都跑了呀？我干嘛？你好玩哦！这是我们铁人新孵的小鸡。我们铁人太能干了。小鸡都该叫你鸡妈妈。你是鸡妈妈吗？这就是我妈所说的芦花鸡。哦，成年的一斤要35。妈妈还有一个叉叉。她说是很会生蛋，还好吃。你别说不能吃，得养得很大很大很大。这鸡买给谁的，你知道吗？嗯。买给妈妈的。为啥？那妈妈下蛋用的呀。你也是妈妈下的蛋，你知道吗？对。你是什么蛋，你知道吗？嗯。臭坏蛋。做啥好料的呀？没有，就是咸猪肉而已。啊？不行吗？青菜好哦。我婆婆就给你做稀饭呢、啊。她还给我加餐了，那个瘦肉花生餐，她叫我赶紧先吃一点。你这样是不行的。为啥？老搞稀饭呢、啊，以为你这婆婆克毒她。我的妈呀！你说谁嘛？阿西武啊，人家又不咸。你看人家要求就是这俩，别的别无所求。儿媳妇要求低，这做婆婆的不能自己要求也这么低呀、啊？你看，我还加了块婆婆的肉。这是从你身上割下来的吗？不是不是，让我变成猪了。可恶！看着婆婆多爱你，割自己身上的猪肉给你吃。那我真不敢吃了。这个汤给你喝，那个汤给你的喝，快，那碗汤给你的。他说你，嗯。你又没要求什么，我只要求你就要青菜而已。对，要青菜，给你了，你喝。那青菜到位就行了。你喝，我不能喝。你为啥不能喝？这给你，给我补的是吗？嗯，专补啊。嗯，女人不能喝，男人才可以。做羊汤吗？我不知道。你喝出来什么汤？辛苦汤。那男人是辛苦啊。稠稠的。好、哦，给你。这个猫一大碗都是菜，要多。可是我已经吃完一碗了呢。没事嘛，多吃一碗嘛，几得哩。菜就适合。给，这是喂你的。你可别到时候还没怀孕呢，就已经给它喂到100斤了。那等待正准备生130、140，不会你不嫌弃是光是新菜吗？王一涵，你吃饱了吗？为什么你会中意稀饭呢？稀饭好吃好消化。
而且老妈做的稀饭很好吃啊，你看我吃稀饭我能吃两碗，米饭我估计只能吃半碗。你真的拍马屁拍的一流。这个叫生存之道，没有婆媳矛盾。